小儿咳嗽就容易出现呕吐，怎么办？我们的孩子在咳嗽的时候，特别是我们的小婴儿，咳嗽的时间如果比较长，咳嗽的程度如果比较剧烈，往往会诱发一个咳嗽性的呕吐。那么在孩子出现因为咳嗽而诱发的呕吐的时候呢，应该注意将孩子放在床上安静的躺卧，不要急于进食，否则呢只会加重呕吐。更需要注意避免因为呕吐、呛咳而误吸，导致病情的进一步的加重。其次呢，要注意保持房间空气的湿润，避免异味刺激而诱发孩子不停的咳嗽。比如房间里不要有人吸烟，比如做饭菜要避免辛辣油烟味对孩子造成刺激。在饮食方面也要做容易消化的食物给孩子食用。在用药治疗的时候呢，也要提醒医生注意避免刺激性味道很强的药物呢诱发孩子呕吐。那么如果一旦孩子发生呕吐，也要密切观察孩子有没有尿量的减少、口干等等脱水的表现，如果有的话